综合起来，那再把图删掉了。删除，我想上礼拜有讲到啊，删除图，OK，好，加一个。那今天的话呢，我希望啊，把它做个变化，变化怎么了？哎，请你在底下啊，再增加一个高雄，哎，什么增加高雄？你把这个啊，复制一下，Ctrl C，然后把它间隔一个贴上，贴上之后的话呢，哈，把上面改成高雄，那底下的资料啊，其实你就可以直接从什么，从那个。网络上面抓了有没有高雄在哪？高雄，你先找到气温好了，气温这边哈。那高雄部分的话在这里，那怎么样把高雄的资料抓过来呢？一到十二月嘛，你就把这一到十二月的资料选起来，啊，复制。当然了，比较没那么聪明，但最好是可以自动化了哈。如果你没不知道怎么样去写那个，你就把选择性贴上，那么先把它贴上好了，贴上然后呢，选择那个符合格式好了，OK 哈。先贴气温，然后呢，再贴什么呢？我把它再切到什么降雨量的部分，然后再贴高雄的降雨量啊，一到十啊，这个平均跟统计型就不要，复制一下，然后再贴到哪里？贴到这里，把它贴上，然后留格式就好。那再来呢，把这一些范围资料哈，把它再贴到哪里呢？把这个范围资料贴到这里来，哎，那一般。本来横向变纵向哦，其实有个简单方法嘛，你就把这个范围复制，Ctrl C，然后贴的时候记得哦，不要直接贴，按右键哦，选择性贴上，再选择性贴上，找到什么呢？特别注意哦，找到转置，哎，特别说转置的意思就是说我希望可以把这个资料哦，把它转个90度，哎，转个九等于。等于转个九十度就对了，OK 哈，所以转90度刚刚好放在这里。然后呢，这里面的格式我通通不要，我要保留原来的，哦，就是跟上面一样格式。所以请各位贴上的时候只有直要了，不然的话里面如果有本来有格式的话会带过来，所以我只要直转置，哦，所以这个蛮重要的哦。如果你假设啊不用写程式的话，其实用这个方法也 OK，那把它确定一下贴过来了，OK，资料就有了。哦，那如果说我今天呢贴完之后再把它 delete 掉，哎，那 delete 掉之后了哈，如果我今天我希望做一个变化题，什么变化题呢？就是我希望呢能够把什么，把台北的下面哦，再画一个高雄，高雄的话呢，那一样了哈，其实就等于就是我希望呢坐标本来在对齐 F2 嘛，那我现在对齐哪里呢？这个 F 一样 F，好，F17。那宽跟高一样，哎，那所以哦，要怎么样刚刚好把上面的台北的气温跟降雨量改成这个高雄的组合图高雄，哎，有没有？点一下，这边就多一个高雄的气温和降雨量。那主要当然我是希望比较一下哦，到底这个高雄的气温跟降雨量哦有没有什么很大的差别？其实哦，台北已经下了很多天的雨了，但高雄听说是。这个天气非常的晴朗哦，出大太阳哦，哎，所以你可以看到了，如果说比较之下哦，像现在12月份的降雨量啊，不过应该也不会下这么多雨啦，因为平均应该最下雨的应该在9月份吧？那 为什么12月还在下雨？OK 哈，那当然高雄的话，你会发现啊，从那个10月份之后哦，基本上是不会下雨的，一直到4月吧。啊，所以其实你到高雄去啊，其实很少遇到，就好像没去高雄，从来没有印象有下雨的印象哦。那这个会下雨哈，降雨量会这么多，印象中好像应该跟台风有关系，所以今年会缺水，因为可能因为今年好像完全没有台风，可能是不是有点关系了哈？OK，啊，所以请各位试一下，把那个上个礼拜的那个就是我这资料是放在第9页哈。这个资料啊，你可以把它贴到这边来啊。那当然，这个只是台北的啊。那我希望做完之后的话呢，把这个改成什么呢？改成高雄的部分。OK 哈，所以请各位试一下，把它改成高雄哈。那刚刚的城市啊，黄色的区就是我刚刚改的4个参数啊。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哦。